So you can open it up a little bit on either side, and when you insert it now, you can feel it's making the nasal 哦，有， cavity. 我发现。哎，觉得怎样？很酷。刚上去，对，真的很顺畅。哦，真的哦，那真的很顺畅，它不会有这样卡卡的感觉。哦，我有发现你的这跟我说，来，你用力吸气，你觉得呢？差很多。好，哇，我觉得。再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，你觉得有没有改善？有。变得很顺。真的。No, I hate it. Wow, I can actually breathe. Mm-hmm. 请你大力的吸一下。请你吸一口气。哦，顺很多。顺很多。差很多。如果从0到10，你觉得它多了多少的量？你说空气吗？对，大概可以到10。我觉得跟刚刚差很多哎。